大家好，我是常师傅。最近有很多小伙伴问我，他这个的链条和飞轮老是咔啦咔啦，或者说是哗啦哗啦的声音，我跟大家讲一下到底什么原因。有的小伙伴说，他洗完车、洗完链条之后，发现往前转是好的，往后转链条在抖动，或者说是骑了一段时间之后，这个链条在抖动。但是我收到好几条发过来的视频，他们都是在往后转啊。那其实我拍过相应的视频。只是你们可能没有去理解这个意思。那今天我给你们总结一下怎么去排查，怎么去解决。有3点，这3条内容我都拍过的。第一是变速器过松或者说过紧，就是变速线，你不管是电变也好，还是机械变也好我这个现在是电变往年的那个机械变，它这边有个微调螺丝的，大家都知道的如果说你这个变速线过松或者说过紧，链条在2个齿轮之间来回的跳动，虽然说没有影响到它变档，但是呢，它也会有轻微的抖动。这个时候你可能往前转你感受不到，但你在往后转的过程当中，它这个链条会抖动，会偏摆。所以说，我们第一可以去排查你的这个变速线的过松或者说过紧，你仔细去观察它这个链条是往上跳还是往下跳，然后呢，根据我往期的视频，大家去调这个变速线松紧，这是第一个办法。那么第二个办法呢，就是你在洗的过程当中你刷刷弄弄你这个后拨推了推，动了动，它这个限位螺丝可能松动了我们适当的去检查一下你这个限位螺丝限位螺丝如果说是偏摆的话呢，造成这个导向轮的这个偏摆，也会造成这个链条跳动，也会造成那种咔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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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这种声音，这是第2种原因。然后呢，关于这个限位螺丝的这个调整，我也拍过视频，速联的、禧玛诺的这些我都拍过大家去对应的去翻找。那么第3种办法，我往期拍过一期这个张力螺丝的调节，导向轮、张力轮跟飞轮它是可以大小之间的间距是可以调节的如果说你的这个导向轮跟飞轮挨得过近，它也会造成这个链条在倒转的过程当中偏摆、抖动和异响。关于这个导向轮的这个调节，导向轮张力螺丝的调节我也拍过视频的大家去主页搜索关键字也可以解决相应的问题。所以很多小伙伴在遇到这个问题了之后，他就不知道该怎么解决了。其实呢，所有的问题我都拍过问题其实原理很简单，我们对照着去搜索关键字都可以解决以上呢是我帮大家整理出来的这个链条异响的一个原因和一个解决的办法如果对你有帮助，记得点赞加关注。顺便我要说一句我拍了200多期视频了，很多问题都已经解决了大家多点耐心去搜索一下关键字